相约越剧故乡，致敬原派艺术。中国越剧戏迷网流派坐镇原派专场现在开始。
各位领导、各位来宾、现场和网上的乐迷朋友们，大家晚上好！谢谢大家。相约越剧故乡，致敬原派艺术。这里是嵊州越剧艺校。刚才呢，咱们艺校的同学们以美的律动为中国越剧戏迷网流派坐镇原派专场拉开了帷幕。让我们再次把掌声送给他们。流派坐镇栏目呢，是中国越剧戏迷网线上和线下共同组合完成的主题活动。从今年3月开始，以13个越剧流派为主干，以越为界点，每月一个流派，冠以流派之名，有序进行。美丽的3月不但是越剧的诞生月，更是咱们著名的越剧表演艺术家、原派创始人袁雪芬老师的诞生月。我们中国越剧戏迷网称3月为元月，所以呢，今天以原派坐镇作为首场。出席今天原派坐镇活动的领导嘉宾有嵊州市文化广播新闻出版局副局长张雪平，原派传人方雅芬老师，上海越剧艺术研究中心主任黄德军，以及我们袁雪芬老师的儿子郑海牙等等。参加今天原派坐镇活动的，还有来自全国各地的爱乐小站站长、越剧达人、戏庄嘉年华的乐迷朋友们，欢迎你们的到来。下面我们将要有请上嵊州市文化广电新闻出版局副局长张雪平致辞。各位来宾，来自全国各地的越剧戏迷朋友们，大家好！在这美丽如歌的季节里，我们踏歌上城，欢度越剧盛宴。根据安排呢，今天晚上在艺校举行中国越剧戏迷网流派坐镇原派专场。在此，我代表全国越剧戏迷大会的组委会，对大家的光临表示热烈的欢迎和诚挚的感谢。嵊州作为越剧的诞生地，市委市政府始终坚持把越剧的传承与发展作为文化建设的重中之重来抓，全面实施越剧平台打造、人才集聚、精品培育、教育普及、产业提升、保护推介等6大工程，积极建设越剧文化生态保护区，全力打造越剧小镇。今年又创新推出了中国越剧戏迷网，这是继去年首届全国越剧戏迷大会圆满举行之后，浙江省委省政府提出的对越剧事业传承发展的新要求。中国越剧戏迷网自去年5月开始筹建，在各级领导、专家、戏迷组织的关心与支持下，于今天上午在东王村隆重上线了。大家一起参与，共同见证了这个新生事物的诞生。中国越剧戏迷网是戏迷自己的网，服务对象是我们戏迷，主角是我们戏迷。大家来自大江南北，因为越剧相聚相伴、相牵相连，正是我们大家共同的热爱，涵养着越剧长久的辉煌和永恒的生命。大家已经有所了解，我们这个戏迷网呢，包括了资讯、互动、展示、服务等功能的板块，以及延伸的互联网产品、线上线下的活动等内容。那么这个流派坐镇这个栏目是戏迷网互动板块中最灵动的一个部分，各个流派的代表人物领衔坐镇，搭建这个虚拟的戏班讲堂，有名家直接来为越剧戏迷教戏，
释疑解惑，就是说让接触到我们中国粤剧戏迷网的每一双眼睛、每一颗心灵都能有所感、有所为、有所乐、有所得。今天的原派坐镇是戏迷网流派坐镇的首场，也是纪念袁雪峰老师诞辰95周年活动的开场。感谢上海豫剧院对中国粤剧戏迷网活动的支持，感谢方亚峰老师为今天的原派坐镇所做的精心准备，感谢郑海洋兄弟俩，感谢黄德军等老师对这个活动的大力支持，感谢大家的参与。这是一场别开生面的演唱会，这是一场乐迷共享原派艺术的交流会。让我们预祝今天晚上的活动圆满成功，预祝粤剧事业繁花似锦。谢谢大家。好，张副请留步。接下来我们要有请张副局长为我们的原派传人方雅芬老师授旗，有请方老师。请方老师接旗。谢谢张副局长，请入座。方老师好，大家的掌声欢呼声在哪里？这就是偶像的力量。方老师，接下来把话筒交给您。来。方老师啊，那个，咱们今天好像还来了另外一位老师，您的好搭档，对吗？陶琪。对，我们把陶老师也一同请上来，好不好？有请我们的陶琪老师。哇塞！好，大家好。我跟陶琪也是难得在一个舞台上面共同主持，因为今天是原派专场，所以我们的2个原派的南北2位姐姐，带着我们的一帮小学生们，应该说是我们的弟子们，对，袁老师的弟子们，欢聚一起参加这个活动，对，真的是今天非常的高兴，可喜可贺。是的，但是呢，我们是不是进入到我们对，进入到这个环节当中，赶紧啊！我看大家都等不及了。是的，首先我要感谢一下，感谢第2届全国粤剧戏迷大会暨中国粤剧戏迷王上线流派坐镇原派专场的主办方，感谢我老师的家属，感谢嵊州市文广新局领导，上海粤剧院艺术研究中心主任黄德军先生，爱乐小站的11位站长、11位爱乐达人以及111位戏庄嘉年华戏迷们，见到你们真好！来挥挥手。今年是我敬爱的袁雪峰老师诞辰95周年，我们爱乐人相聚在这里，就是为了传播我们的优秀民族艺术粤剧，了解、传承和发扬原派艺术。是的，著名的戏曲理论家刘厚生先生曾经说过，粤剧在40年代出现了一个青年革新家袁雪峰。袁老师从1942年以来吧，他率先呢是建立了正规的编导制度，而且呢带领了我们广大的新的文艺工作者进行粤剧革新。他们在声腔艺术、在表演形式方面进行了不断的探索和研究，取得了很大很大的成就。那么刘厚生老师啊，最后啊，他是这样评价我们的老师的，他说：“一生正直无私，光明磊落，称得上是一代戏曲伟人。”是的，是的。今天我在旁边聆听到方老师和陶老师2位的这些关于原派的知识，真的是可以说我在旁边是怎么说呢？就是好像学到了很多很多新鲜的知识。因为我对
原派的一些知识可能还是个门外汉，所以说今天呢，新年是个非常好的机会。所以呢，我想请问一下我们在座的朋友们一个问题。什么问题呢？咱们越剧最早的曲调是什么？大家知道吗？有知道的赶紧举手回答。那边。最早的曲调是什么？什么曲调？后面我看到举手了。领舞调，领舞调大家都是非常熟悉的，但知道领舞调啊，只是只知其一，不知其二。领舞调，我们知道分南调跟北调，有谁知道南调怎么唱吗？有没有？我曾经这个可能有点难度，因为我实际上也不是很懂。因为在我袁老师第一次做讲座的时候，我去演唱了，而且是袁老师说一定要我认真的去学习，我才知道了一点南调和北调的区别。南调可能大家听起来，会跟北调有区别，一听大家就知道了。方老师给我们示范一下啊！大家欢迎。但是那么朴实的语言呢，我可能呈现不出来，但是我可以示范的唱一下。夜长向来知里夜里是知落啦兄啊些，遇到是十五十六团圆啊噻，再要团圆吃啦。大家说唱的好不好听？这是我们的领舞调的南调，还有一个北调。北调大家可能都是非常熟悉了。九金姑娘里向有个啊，就是十四东方红彤彤，里面最衬我张口啊痛啊，个哩我哩咯伊拉嘿。哎呀，方老师这个唱啊，把我们啊带到了那个年代，而且听到了纯正的这样的一个老滋味、老味道，是不是啊？够纯够正。对，那么这个应该说这个是正调。对，正调时期。对，正调时期呢，大家现在有了普及啊，我们方老师大家都知道了。那么正调之后呢，大家知道应该说是四宫调，对，四宫腔。那么四宫腔呢，是由施银花为代表，他与琴师王春荣共同创造的这个四宫调。下面呢，我们就有请嵊州的徐景朵小朋友，他只有10岁，和我们南京市越剧团的优秀青年演员张琪来唱一段袁老师在40年代的四宫调著名的唱段《断肠人》，大家掌声响起。
悄悄一入后花园，一阵阵细雨最难当啊。可怜我气喘喘，心荡荡，说声声泪汪汪，雪斑斑里的奴衣裳生离离离别家乡后，孤单单单身在他呀方啊，路迢迢远人千万里，遥茫茫不见年高堂雪飘飘逼我追上黄泉路，倒不是让我早点见阎王啊。只听得风哩哩哩，风风凄凄，雨霏霏霏，雨雨茫茫，叮铃铃动我乱不停，当啷啷天马响叮当，咚隆隆风吹连雨动，淅沥沥雨点当欢唱，叮当当胡子钟声响，波隆隆钢声三缕上。多少年犯了多少病，断肠人越相遇，断肠谢谢我们的石金多小朋友，同样也要谢谢张琪老师，为我们送上了非常好听的断肠人选段。那么接下来呢，我们还是要来倾听一下我们袁老师四宫调的另外一个名段，就是《一缕麻·洞房》。掌声有请来自上海的粤剧名票朱成静老师为我们献唱，有请。人生，今夜好比生死关，从此是青春活泼如梅章。明知他是痴爱欢，可是那秋里江十里雾，
无法抗。面对我亲生母亲都不肯拒，他眼看霎时间女儿去无葬。俺娘啊娘，你临死不肯对我讲，你也是为的此事心难放。我以为有情人总能成眷属，谁知道天堂不走要谁何抗？与君约临别一人叮嘱，希望你了解我苦中心来往。要想你独对孤灯翻为谁？你是我家亲一样。眼看此郎呼呼在，命运那烛光样要照心房啊！此情心更酸，叫我是我等待到天亮。声音太好了，话筒也不响了。对，因为咱们这个方老师的声音太好，话筒就不响了，话筒自己害羞躲起来了。方老师啊，1942年呢，袁老师发起并主导了粤剧的全面改革，拿出了他自己的包银9%，建立了粤剧的编导制。对，就是全部上演的新戏或者是整理加工后的老戏呢，表演强调写实和写意相结合，将油彩化妆、灯光布景作为综合艺术的元素。是的，用符合人物身份的服饰呢取代传统的衣香制，所以呢，这原派艺术啊，不仅仅是唱，它体现在粤剧的综合的表演艺术当中。那么上个世纪40年代的这个改革，正是处于咱们中华民族的危亡的时代，悲剧居多。那原来四宫调它最大的局限呢是缺少深沉的唱腔，并且呢总是只有上扬。对，大家听到了就听谁夫君已明王，都是在一个调上。那么我不知道大家是否知道哈，袁老师是在哪部戏当中和咱们的琴师周宝才先生创造了咱们粤剧最重要的调腔扯调腔的呢？哪部戏？有没有朋友知道？每人都送一份礼品啊！咱们粤剧文化部谁说三不临终？对，回答正确。袁老师在跟周宝才老师共同演出那个香妃的时候，有一段香妃哭头。听，刚刚实际上我已经唱了呀。听谁夫君已明王，香妃心中爱盼望。只见那小军捧头跪地上，半内莫非我
胸膛。这是四宫腔。在老师唱到看到小屋的时候，一个来了一个翻高了一度，小屋小屋，我那苦命的父啊，不与我一层层痛断肝肠实际上，大家听出来没有？它上半部分啊是四宫腔，后半部分才是拆调腔。我们叫扯调腔，对吧？扯调腔出现以后，袁老师演出的新戏和改编的老戏中，逐步的用扯调腔代替了四宫腔，逐步完善了这一新的腔调，并逐步被上海各个粤剧团中的演员学唱，最终成为粤剧的主腔。我们称之为拆调腔时期。是的，我们的戏迷朋友啊，非常熟悉的《梁祝》就是其中一个非常好的实例。那原来呢，这《梁祝》大部分当中都是四宫腔，对，用四宫腔唱的。后来有了扯调腔以后呢，就用扯调腔代替了四宫腔。是的，那么接下来呢，就请大家来欣赏上海越剧院的优秀青年演员于景兰演唱原派的扯调名段《梁祝》。记得草桥两结拜，有请。记得草桥两结拜，同唱共咏三场在。心团意恨相敬爱，我此心早许两三杯。记得你看出我与儿关恨，我面红儿出口难开，可记得相送长亭路，一片真心吐出来，我叫你心中双双来照应。我叫你观音堂前把堂杯，临别前
难认得。我弟弟晕了马家妹，我与两兄难成婚。我弟弟受了马家聘，我与两兄难成啊。我弟弟因过马家走，谁指望天长地久，夫妻配，想不到旁当鸳鸯两分谢谢我们的于景兰老师，用一句上海话来讲，他唱的很有味道，比到老嗲了，对不对？来点掌声啊！那么，大家耳熟能详的这个原派扯调啊，还有很多很多，就比如是《相思树》“门外阵阵西北风”，但是各位知不知道？这一段扯调的它的版式是什么？可能我相信这个台下很少，除了我们专业的老师之外啊，很少有我们的观众朋友知道。那么粤剧当中的曲调通常有慢板、中板、快板等。我们袁老师呢，吸收了男班艺人的唱法，为这一段扯调创立了男调版。接下来我们来听听温州粤剧团的优秀青年演员邵梦兰演唱《相思树》。门外阵阵西北风，有请。谢谢邵梦兰的演唱。大家知道，我们袁老师啊，他是粤剧界创造调腔种类最多，也是唱腔设计的大师。我老师设计的《祥林嫂出逃》就是调腔版式非常丰富的唱段。大家从唱段当中可以欣赏到带有正调元素的扯调的哭腔、散板、快中板、中板，还有弦下调的中板、轻板、快中板等等。接下来，我们请上海粤剧院的优秀青年演员徐来为大家演唱《祥林嫂出逃》。
到是苦到心头，终于天涯才知晓，你年轻多命将我抛。从此苦命父子方啊，这指望何时步步能到老？步步马我能走，饥饿寒冷我能熬，艰苦万难我不怕，怕只怕要我去再教。问张家媳妇离家少，与我一般不照耀，许多是陪别妇内再婚家呀，恰悲人冷嘲热讽到今朝。我宁死不做这家妇，我这遇到婆婆跟前去哀告，娶婆婆年年就人不买我，我情愿做女做马，千斤重担一人挑啊。婆婆3年婆媳情，她真人将我去卖掉。看来是婆婆她为现在只一定做错事，识破了这件也徒劳啊！做事遇下乱世忙，难道是我所等明天是真到？面前只有一条路，都是一世凡事了。谢谢。谢谢徐兰老师。那么，在座的我们所有的乐迷朋友们，这里是我们中国粤剧戏迷网流派坐镇原派专场的演出现场。我希望大家呢都能够通过手机中国粤剧戏迷这个微公号，把今天晚上的微信直播分享出去，让全国各地的乐迷都能够身临其境的看到我们今天原派专场的盛况。那么刚才呢，我们徐兰老师为我们唱了一段非常经典的《祥林嫂出逃》。那其实呢，祥林嫂听她一番辛酸话，也是我们原派扯调腔当中非常经典的一段。接下来呢，我们就要来欣赏由诸暨越剧团的优秀青年演员徐琼老师为我们带来的《祥林嫂听她一番辛酸话》，掌声有请。听他一番辛酸话，倒叫我欲哭一旁开。
穷人父亲情难配，他把人亲人比容易，多少血汗去换来，狠心人得了我的埋身情，黑牢笼赔下了一身债，我恨儿子冤婆婆，我不应该反将老罗来责怪，只见他有时懊恼，他有时悔，拖着我肩膀发了呆，倒叫我要是不能死要归父家回，要闹也不能闹，要赔与父亲赔，这真是我最难来，我泪难啊！今天两难我怎安排？还有一段脍炙人口的唱段《问苍天》，这一段呢是袁老师用弦下调来创作的。下面呢，我们就有请嵊州的著名的爱好者12岁的卢孝田和60岁的黄明霞来演唱这一段《问苍天》。
阿妈，姥姥，姥姥，你不要骂我，我是笨呀，我是傻呀，我不知道小雪天，也许在山坳里没有东西吃，才会到村子里来。我就不知道春天也未老。姥姥，你不要怪我，你不要怪我。谁知道咱的去老路的命啊，毛遇着我狼烟，地下我无依无靠无爹地，那大把已失去良间，没留啊我儿子总把路父亲啊，这句的面须寂寞独残年，独着路两次挂无才泥中，老爷他见我言，我为了所在去追门啊看，话去我奉献三千，深山到见他的才年，都可说了，恰为我的才年生去美清粉店，哎呀清粉店啊！谢谢，谢谢两位的精彩演唱。太棒了，方老师，因为是小祥林嫂，12岁，对，才12岁，因为是60岁的， 60岁，唱的太棒了，都是。但是我想，他小小的年纪，他知道祥林嫂她此时此刻的心情吗？待会儿您在场下给他好好讲解讲解，是说说戏哈。但是他喜欢，对，能够把那个祥林嫂这么一段情感丰富的唱腔，演绎的这么好。是。哎，唱了那么多祥林嫂，方老师，我好像记得您还有一个剧目叫什么嫂的？对，我有好几个嫂呢，你说哪个嫂？反正不是我嫂。文嫂。叫什么嫂？对，就是雨晴嫂。大家侪是石虎朋友。对的，方女王嘛，对不对？那么接下来呢，我们就要来听一听您的这个经典曲目《玉清嫂》。我们要有请上的是嵊州越剧艺校的学生，对，蒋霞，为我们送上《玉清嫂》，情难了，有请。
蒋霞的精彩演唱，这段唱实际上是有非常难度的，整段唱腔有将近20分钟，他只是选材了其中的一部分。这是一段自叹的唱腔，蒋霞小年龄，她还没体会到这个丰富情感的阶段，所以说非常的难为她。我们用掌声也感谢她，唱得不错。大家知道，原派不仅能够精彩地演绎深情、悲情和激情的唱段，还能够出色地表现抒情典雅的诗情画意。其中最具代表性的就是我们袁老师的《西厢记》中的一些唱段。接下来呢，我们有请南京越剧团的优秀青年演员朱红英为大家演唱《西厢记》季芳，问苍天女儿何不幸。有请。愿谁要真，你女儿不知也不曾恰人你，凡与浮云。
寻想张生，为张生算什么？清白明，既相思为惧他风流名，为此心已了强我在女儿里。哎呀，《西厢记》的唱段真的是太好听了。大家知道，《西厢记·情心》这段脍炙人口的唱腔，是我最喜欢的，也是因为听了袁老师的《西厢记》的情心，我才爱上了袁派。接下来，我们有请上海越剧院的优秀青年演员陈慧迪为大家演唱这段《西厢记·情心》。分明是
精彩演唱。大家知道的啊，我们袁老师最伟大之处就是创立了粤剧的基本腔拆调，把粤剧唱腔音乐推进到一个新的阶段。著名的音乐家、戏曲作曲家刘如珍先生曾这样的评价尺调：在粤剧也有一个调发展一个剧种的事实，有了尺调，粤剧才有可能演化出诸多的流派。除了原派之外，我们耳熟能详的著名的扯调唱段，别的流派大家知道吗？范派有什么？我们在座的都是粤剧的精英。范老师创造的是弦下调，但是范老师运用了很多拆调腔的，在很多剧目当中用了拆调腔。很多剧目运用了拆调腔，大家能说出来吗？哎呀，你们在比赛的时候，每人都在做家上上放映台，大家都会唱的，对吧？还有很简单，大家很熟悉的那一声见到道上送礼归。唱得好不好啊开心？味道很足的啊。还有呢，能够举例说明吗？傅老师在有一段《李蛙传》的有一段唱腔，我非常非常的喜欢。彼时我已是无为太上心，也是运用的拆调腔。还有《红楼梦》当中，大家知道吧？《红楼梦》当中，徐玉兰老师，啊？想当初，对呀，聪明，谁说的？待会儿有奖励，上来唱唱吧。就徐老师，想当初，妹妹从江南出来到，哎，大家听到我，大家觉得好过瘾吧？还有就是我们戚雅仙老师的七派也运用了很多的拆调腔的曲调。一轮明月照高楼，万顷凝光蓝玉。哎呀呀呀，太厉害了！我们身边有很多很多的拆调腔，其他流派的拆调腔。哎呀，那个亚芬啊，我今天第一次啊听你唱那么多流派的拆调腔，而且我肚子里面还有很多。哎呀，唱的是有滋有味，惟妙惟肖，大家说对不对？他掌握了特点，那个流派特点，哎，真的佩服你。那个，但是呢，我也觉得啊，就是我们的亚芬啊，他为什么他钻研呐？而且呢，他是真的是得了我们袁老师的真谛。因为袁老师一直说，我们艺术是无止境的，我们要博采众长。对，那么袁老师呢，在他的那个艺术无止境的道路上，他不仅创立了这个拆调腔，而且他还有一个落字调，大家晓得吧？落字调晓得吧？落字调，实际上我们很多人在比赛的时候都用了。花旦特别是黑人也降下了给问的令啊，不忘我归隐七在身。对，这是副派的调的雏形。对，然后呢，我们原派也有好多段落字调的好听的唱段。是袁老师把六字调对更加的完善了。下面呢，我们有请嵊州名票吕菲菲为大家演唱我们原派的落字调的名段《祥林嫂选段》，千悔恨，万悔恨。
谢谢吕菲菲为我们送上的精彩表演。我故意没让方老师上来，你知道吗？方老师他一上来，这个闸口一开他就关不住，所以说我替方老师先来主持一下。那么六字调啊，在很多新的剧目当中呢都有应用，比如像咱们方老师他演过的《啼笑姻缘》当中的叹连连，就是用的六字调唱腔。那接下来呢，我们就来欣赏常州名票陈琛演唱的《啼笑姻缘》叹连连，有请。你叹连连一声离开我，我来望望双眼与模糊，这阴森森堂里浮生去呀。凄凄诉心分我孤单单身土靠旁，被凶杀扫墓倾城路，妇女眼神间不能跨心，惶惶心底望恋啊哭，痛见寄去浮生痛，须令妹子等归啊过，昏沉沉举笔情深啊惶寒意俱恢复。漫长夜更难熬，气喘日子昏啊过，一阵阵痛，一阵阵悔，问等此生谁所补？尽凄凄悲痛生死，情姐姐呀，莫放太美太是梦。太是梦谢谢。谢谢陈琛唱那个方老师叹连连一声，哎呀，我又回到了我当时演出那个《啼笑姻缘》的时候了，而且它不同的，大家都是六字调，是能够演绎出不同的情景，不同的人物，不同的场景。对对对，这就是我们中华戏曲的魅力。是的，也是我们伟大袁老师等艺术家们的魅力。方老师啊，那据我所知，咱们袁老师好像，最后还创造了另外的一种曲调，
我想问问大家，大家知道什么曲调吗？对，咱们袁老师创造的另外一种曲调。哎，考住了。降 B 调。对。大家知道吗？降 B 调，大家知道降 B 调是老师在火椰春的时候设计的，但是当时的时候呢，他一直觉得不够完善。那时的唱段，这个我也唱过的，就是说，鬼子虽长牙不遭毛正年，可是他喝水已难做黎明。唱降 B 调，他在原来的基本调上面提高了3个度，要有一副好的嗓子，要有真假声结合的很好的本领，气息还要拖得住。对，所以呢，老师一直觉得对自己以前的那个降 B 调不是非常的满意，所以一直希望有一个完善完美的过程。所以呢，在我排练那个《风雨大观园》的时候，把我们的唱腔设计陈军老师拉到家里面，一定要叫他设计一段降 B 调。他设计的那段降 B 调就是娘亲不见女儿心，不知道大家有没有这个记忆？方老师反正一言不合就示范给大家听。没想到这么一唱啊，这段降 B 调一炮而红。而且呢，在很多戏当中用了降 B 调，比如后来新排的我们粤剧院的一个《风雪宜渔桥》，也用了一段降 B 调。愿伴青山共白头这段唱腔也是我非常喜欢的，而且里面的台词是非常非常的好。接下来我们请南京的票友杨成英为大家演唱《风雪渔桥》，愿伴青山共白头，有请。边东风吹，梦上新侣。
喝酒，任凭他风吹在蒙蒙醒悟，总可见无前行幸福有，人生总有两难事，去的莫强留。小女子不管东风自落花。远盘青山空，把现场和我们网上的市民朋友们，咱们这个原派专场进行到现在呢，我刚才看了一下，已经整整1个半小时多了。朋友们，你们听过瘾了吗？对，这个答案是我想要的。那么接下来呢，我们要请上一位来宾，因为这位朋友啊，他从今天晚会开始到现在一直在抢我的饭碗，因为咱们陶琪老师啊还没有唱过。我们要安静的来欣赏陶琪老师演唱的原派的著名的唱段6字调蓝调版的《双列记》，夸父，掌声有请。不好意思。曾记得当年金口初相逢，看见你国家贵为胆量勇，相公为国去从军，才身归少时逢。这20年来沙场虚，山里向着汗马传功，相公你立功勋手不灯笼，前进我讨风云起芙蓉，虽然是位高群众，上世纪群众争气得放纵，西秦在亲眼见，愿杀神通。神了双子会定，大将威风，不须是夸相公，为此背对酒两盅。15年相公苗着金元兄，儿总是身为言是英雄。谢谢。大家说陶老师唱的好不好？再来一个呀。这样子啊，因为呢，下面呢还有一位抢我饭碗的人没有上来，大家说是谁呀？来，方老师，我们掌声请出他好不好？我已经出来过好多次了，但是、方老师，哎，您唱的都是一些示范啊，没有完整的唱过一个给我们听。说实话，这次我们的原派专场，我把每一段的原派的唱段逐一的进行了分配，把我演唱的
把1、2、3、4、5、6一个全部给分家分完了，我该唱什么？我觉得我现在说的比唱的好听，真的。没有，那从明天开始，我的饭碗你拿去吧，我走了。那你来唱越剧，那不行，否则我你首先呢，你要学会唱原派。对。那不然的话，我抢你饭碗可以，你抢我饭碗肯定抢不走。我不知道您介不介意收下这个胖徒弟哈？让我回去想3天。可以。但是现在我们当务之急，还是要让我们所有的现场和网上的乐迷朋友们大饱耳福，好不好？我的学生们说，我说我全把你们安排好了，我该唱什么？他们有一个要求，他说：“老师没关系，你从头到尾再唱一遍。”我说：“那不可能。”那我们这些乐迷朋友们有福了。他们说：“哎，老师你就唱个《望晴空》吧，《望晴空》这一段呢，实际上在我们《西厢记》当中，整部戏里面这段唱腔是被我老师给剪掉了，但是我觉得这段唱也是非常符合崔莺莺人物的，所以呢，今天我把这一段献给大家。尽管这段我唱的很少，也唱的可能也不尽人意，但是我会尽力的把它唱好。来，掌声响起，为大家献上《望晴空》。我们音响老师《望晴空》。望晴空，冰冷乍涌，不相见。相国门楣的王巧为
你别上来，我不会下去的。这个掌声还不够热烈哈，掌声真的不够热烈哦。不是掌声不够热烈，因为这一段是晚上的情景，大家还沉浸在这个夜幕当中，所以说还没有回过神来，是吧？这个是可以用一个成语叫余音绕梁，3日不绝。谢谢谢谢。绝对棒哦我知道，我上来肯定唱。陶琪老师，我说你一段不够的哈，我说应该唱2段。他说不，一段够了，我夸夫，大家很熟悉。但我想他一段，我不能一段，对吧？所以说他上来，我叫他，我说你不要上来，我不会下去的。为大家再演唱一段我们最新排练的原范版《梁祝》当中的一段唱：我家有个小九妹。太棒了，这个味儿太美了。好听吗？太好听了。您看，再来一段，真的。用你们的掌声淹没好不好？淹没你们的叫声好不好？这是我们那个上网上线的节目之内的吗？在的。唱一段长一点，超时了。这个咱不现实。那不现实。我现在点歌时期。点哪个？送兄送党哎，自东金湖花开来满枝红，荷花老来结莲子，唯有你两兄芳美一场空。太赞了！我非常羡慕在座的各位我们的原派的戏迷朋友们，因为有如此动听的乐派的原派的咱们的这个唱腔曲调，还有如此可爱的在我身边的抢我饭碗的方女王。大家太知道，幸福了。大家知道我们敬爱的袁老师啊，为粤剧创造了3种调腔。对。尺调、扯调腔，六字调、降笔调，我也学会了。还有一种板式南调板。哎呀，你看我今天晚上收获好大呀！哎呀，真的不容易啊！他前面跟我讲，他说我真的是一点都不懂，方老师你多说一点。没想到这短短的1个半小时，他知道南调板了。收我为徒吧。但是他老人家还在粤剧的服装、色彩和头饰上有所创新，在表演的形式上也有所突破。粤剧今天的这个写意和写实相结合的这样的诗情画意的风格呢，在中国戏曲界首先创立了编导、演、音、媒、制综合的表演体系，都离不开我们老师的倡导和身体力行。
原派艺术呢，也是综合表演艺术，它是属于粤剧的，也是属于关爱和支持我们的粤剧艺术观众们的。所以呢，我们希望今天在线下和线上的相聚、学习和交流，是为了我们中国的粤剧艺术得到更好的传承、发扬、创新。那么，亲爱的朋友们，今天呢，我们在这里举行中国粤剧戏迷网流派坐镇原派专场的演出。今后每个月我们都将进行流派的主题活动，希望广大的乐迷能够通过粤剧戏迷网关注粤剧，关注精彩的活动。那么最后，我有一个提议，请我们的方亚芬老师和我们今天晚上所有演出的老师们一起登台，共同和我们全场的乐迷朋友们一起来演唱《祥林嫂》青青柳叶蓝蓝天，为今天的原派专场画上一个圆满的句号。来，音乐响起，朋友们，让我们相约。青青柳叶蓝蓝天，我们大家一起唱。好，再次掌声，谢谢方老师、唐老师和我们今天晚上所有的参加原派专场的演员们、朋友们，让我们一起相约下一场流派坐镇活动。朋友们，再见！谢谢大家，谢谢大家光临，谢谢。